你好，欢迎收看八月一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瓜埔乡是全台阿美族大本营，乡公所今年扩大举办三天的八月一号原住民日庆祝活动。马太安系部落开场之后呢，从昨天晚上太巴朗生活节到今天的传统八角风筝 DIY 系列活动，让部落老中青三代以歌以舞来发扬传承传统的部落文化，设施觊觎。不论是唱流行歌曲的部落青年，还是中壮年的流行歌谣，亦或是部落耆老妇女传唱生活歌谣，光复乡太巴朗部落首度举办太巴朗板扎生活节，以歌以舞的方式来庆祝八月一号的原住民日。乡为阿美族大本营，乡公所相当重视族群部落传统文化的传承与发扬，今年规划三天三夜的动静态原住民日庆祝活动，挹注马太安与太巴朗部落经费来协助推办。特别到场的乡长林清水全权交由部落自主规划办理的同时，也协助部落传统歌谣的研习训练，希望进一步来传承阿美族的传统生活文化歌谣。除了我们动态的这些歌舞以外，其实我们就希望说我们整个部落的这些文化的传承，这些文化的一个传承的工艺，可以借助活动来互相来观摩，来互相来学习，让它发扬光大会更好。然后至少每个部落在一起，希望每个部落都是光复乡的宝。第一届太巴朗板扎生活节，部落各个产业的市集，再加上以音乐为平台，提供部落青年展演歌谣。第一次的尝试，部落耆老长辈也觉得很新鲜。主办的部落青年田浩说，部落老中青因着音乐歌谣聚拢，凝聚一心，这是一件美好的开始。希望能够透过阿美族的音乐跟歌谣来呈现给大家，所以我们邀请的团体几乎都是阿美族。对，那除了年轻人之外，还有中生代，还有我们的老年人，借由这一次能够结合年轻人跟中生代还有老年人，把音乐带起来。在乡公所等公部门单位的经费协助之外，太巴朗部落规划两天，包括这一场板扎生活节、小农市集以及太巴朗八角风筝文化的推广与 DIY 体验，部落老中青族人踊跃参加支持，希望未来板扎生活节能够成为部落节庆生活的一环。记者石玉兰，光复采访报道。